中国拥有发展海上风电的天然优势，海岸线长达18000公里，可利用海域面积300多万平方公里，海上风能资源丰富，集中整片规模化开发海上风电，有效提高海域资源利用的效率，降低项目建设和运营成本。中国海上风力发电工程主要分布在江苏、广东、福建等沿海省份，其中中国最大规模海上风电的并网输电工程江苏沿海第二输电通道工程已经完成投入生产，工程全面运行后，每年可以向长江三角洲地区输送300亿千瓦时的电能，基本满足一座大型城市的用电需求。工程全长350公里，北至江苏盐城，南至江苏南通，数量庞大的风车、变电站、双回输电线路形成海上风能发电群，装机容量超过1000万千瓦，规模位居全国第一。江苏都成为继英国之后全球第二个海上风电突破1000万千瓦装机的地区。近岸的风机比较容易兴建，中国的专家将挑战升级，将风能发电移向深海领域，开拓更大发展空间。目前距离海岸最远的风电工程位于江苏大丰海域，距离海岸最远80公里，水深7.5至21米，整个项目一共设置38台4.5兆瓦和20台6.45兆瓦风机，而且大丰 H8-2 海上风电项目标志着风电突破远距离交流输电的瓶颈，令风能发电向深海推进。如果要开发深海风能，就要制造漂浮式海上风能机组，必须可以抵抗台风和应对海上各种极端天气。经过专家努力解决一系列的难题，中国首个漂浮式海上风电平台三合引领号在2021年尾在广东阳江海上风电场成功发电。这个全球首台搭载全新的抗台风漂浮式海上风电机组，三合引领号是根据50年一遇的极端风浪而设计，可以抵抗17级台风，风机高度相当于37层楼高，叶轮直径158米，相当于3架波音747并排的宽度。这项深海送风清洁能源项目，多个国家和地区正开展探索漂浮式风电技术，而中国的技术成为重要的参考。